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30日早起新闻，我是陈志安。今日中国军演的影响，交通部是有到今仔日到暗时6点，这飞行器国际线影响到旅客会超过10万的人。因为国内线金门是取消68座机班，马祖是16座机班，影响大约是6000个人。中国军演毋但伫军事方面真紧张，航班的运作也受到冲击。民航局指出，中国临时发布飞行公告，拜二早起8点到暗时6点，伫台北飞航情报区设7大临时危险区，限制的关度自地表到无极限，真侪条航路拢受到阻挡。有个国际线超过10万的旅客受到影响，国内金门、马祖航班大取消，差不多6000人行程需要调整。我们连续出动多型战机、高强度成体系为台岛周边实施空中迫切进兵。央视放出来的画面当中，中国真侪架军机伫南挺咧准备，了后伫台湾周边海空域活动。民航局表示，航管单位会看演习的实际状况，启动流量的管制。国内金门、马祖因为航路完全受到阻挡，已经协调航空公司伫演习结束了后，以加班机营运，包括立营、华信、马祖航线拜二全部取消。金门航线是伫暗时6点进前拢停飞。针对军演带来的影响，外媒路透社也伫街仔头访问台湾民众的感受。就像他们讲，他留岛不留人，他们只是为了他们自己的面子，把台湾化成为他们自己国家的一部分。但是台湾人不这么认为啊，我们是我们，他们是他们，完全海峡两岸互不隶属。小港机场也提醒，国际线部分目前正常，不过航班离开到位的时间也是可能受到影响。呼吁旅客伫出发进前要注意航空公司的公告，掌握上新的资讯。交通部强调，中国伫1天以来，家己发布公告已经严重违反着国际规范甲飞行的惯例，而且遮尔大规模干扰国际航路、区域空域的使用，唔插飞安甲民众的权益，严格谴责这款粗残起无空的行为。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宣布军演，咱海巡随着去查到几只中国海警船接近咱的北部甲东部海域，尤其是军演的范围内底有一搭是伫咧偏西南方的渔场，议会是赶紧来通知渔民，紧收网啊，赶紧来离开。民国海巡署桃园舰广播，你的行动已影响我国海域秩序及安全，立即转向离开。也被监控头前的中国海警船，中国解放军离到早起宣布实施军演。海巡署也查到几只中国海警船经过咱国北部甲东部海域。目前已经增加到14艘海警船，包含侵扰马祖、金门乌丘以及东沙外里岛，以1对1对应方式并航监控，强势驱离。海巡署调度大型的舰船伫各海域有伫来对应，也同步成立应变中心，协同国防部对应监控。交通部是强烈抗议中共军演，真阿爸无理，开始来调查替代航路。对于我们整个航空也好、航海也好的航运的安全，必然造成影响。好，那这个部分我们对于该准备的替代的航路，我们正在盘点跟准备当中。中国这摆演习，演训区差不多甲台湾完全包围起来。福建海警也对台湾7颗位啊，也有马祖、乌区附近的海域综合执法。不过金门民众无相大反应。会很紧张吗？我不感觉。你没有感觉？我没有感觉，因为我常常去。今日这摆演训的所在有一地是伫咧澎湖群岛西南方，是当地掠这个土兔鱼主要渔场。渔会赶紧请渔民提早来收网。他们是明天早上的8点到下午的6点。那避免冲突，我们现在请这些在这个海域抓土托鱼的渔船赶快作业收网，然后避开这个地方。不过，宜兰南方澳加屏东恒春的渔民是反应无同款，只是东港渔会也坦白讲，政府无命令禁止，只有可以提醒，是不是出海也是由渔民自己来决定。有一些渔民是照常出海，然后有一些渔民也是说啊，那这样子，可能就再休息个几天，他再出港。这时阵，东港渔民大部分到台东外海去作业，有一寡无出海渔民是真无奈讲，那会向军事演习，也有人烦恼讲演习互鱼仔拢走了了，会互收入全部乌有去。记者综合报道。应对中国军演，咱陆军八军团的拥护战车嘛，预防演练，煞伫咧高雄湖内冲冠线一台战车煞强行庆出白烟。军方是表示讲，那就是엔진故障，已经甲拖转去检查，这详细原因是搁爱调查。
民众你一句我一句讲袂煞，因为到我到的时阵，高雄乌来第一线车有国军的 CM11拥护战车车队经过，其中一台战车煞沿路庆白烟，道道港的白烟甲四线道的第一线闸甲看无路，后壁人甲车拢赶紧闪出来路边。附近民众讲，熊熊规条路全烟，大家拢总出来看，一看才知影是战车在庆烟。拿两支那个喷那个火的那个灭火器啊，没有火了，有烟而已。伫咧冒烟的是差不多10几分，伊就甲拖伊伫咧路边啊，尾啊个拖伊伫咧内面啊。因为惊战车顶伫咧路中会影响交通，军方赶紧派出 M88A1 战车，先甲这台拥护战车拖去边仔的食品厂暂控做检查。军方表示，这台战车是陆军北军团的，因应中国军演，再去预防经过这雄雄庆演。并个赶紧动点拍过，无人员受伤。若战车故障的原因，需要个进行详细检查。本属564旅一辆 CM11战车，疑似因引擎故障产生白烟。目前已由保修小组进行检测及状况排除。因为中国早起又个雄雄宣布要伫咱台湾4颗连等的海域做军演，国军也随启动应变。除了高雄出现战车车队以外，屏东的快速道路桥卡也有各种的陆军车队伫遮集合，准备预防做战术演练。透过战力的展现，除了安定民心以外，也为各种的情势来做好准备。记者柯宾在柯家族邱超勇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开始，这东北季风又搁增强，各地早时甲暗时是15度至18度。要拿花莲的凤林，今仔早起上介寒，甲啦10度9。咱来看温度。今仔北部宜兰地区日时高温大约是21度，中南部甲花东是25至28度。基隆北海岸、大台北山区部分地区可能会落大雨，其他所在是多云好天。看年暝冷气团报道，初2、初3上介寒，可能降到10度以下，一路会寒到礼拜。咱讲到最近的天气是寒死是雪霸国家公园都发生2件意外，有2个山友爬山煞寒到昏迷，落尾是救不回来。雪管处嘛提醒民众，若要上山，就一定要评估天气，评估家己的能力，准备好势，才袂出代志。空勤总队直升机飞到台中市和平区博科尔草坡仔执行山难救援，有5个人爬雪山，而且经博科尔草坡仔附近40多岁姓田的查甫人因为失温死亡，其他4个人嘛体力无够，还佫欠缺食食。29早起10点外，由空勤直升机吊挂救援。另外，伫雪霸国家公园皮皮达山系有6个人爬雪山西陵线，26队内40岁姓林的查甫人嘛是失温无命，其他的山友先落山。苗栗县消防搜救人员29甲再送到小雪山资讯站落山。皮皮达3事件同行伙伴，今天上午11时已由苗栗县消防局人员平安带至小雪山资讯站下山。波克草原部分4名同行伙伴亦由空勤总队今天上午11时已经平安吊挂下山。2个罹难者山友遗体爱等天气良好，则请空勤直升机吊挂。山岳专家表示，爬山上惊拄到湿寒、失温加风寒效应，人体体温流失速度是一般情况23倍。建议穿衫分组内中外3严，爱分排湿、保温、防水、透空气3种功能。那最外围的话，我们就是穿防护层，它是防水，然后又透气的。不会说因为你在活动当中导致说，外面在下大雨，你的体内那个因为流汗而导致你的衣服都湿掉了。张慧英讲，人体伫失温的情形袂使超过3点钟，安尼无有性命危险。建议若无万全准备，细季唔通爬山。雪管处表示，当天路线因路欠缺山寮避难，山友要出发进前，一定要有上歹前防的准备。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讲到前几天啊，这东北部发生规模7个大地震，佮再加上最近宜兰的雨水真济，这南方澳的蓝田江这山壁大石所连来，去隔着一间人家厝。这厝主是真正无奈，因为这已经唔是第一摆啊。这所镇长嘛讲，去年就已经有争取经费要做工程，但是可惜这中央无核准，会佮再重新申請，卖互灾情佮再发生。山壁树林发甲正往中央吐一大地落来，镜头扭近看树啊甲土石冲破老旧的冻土墙，讲到下骹民家的厝顶。这是屋顶哦，然后就是有挡土墙啊，但是还是崩落。
石头位顶悬落来，土山嘛规个拼落来，蹲伫厝顶。但是发生迄当时，差一点石头嘛链落民家厝内，场面真惊人。怪手去咧楼尾顶清真一解。石头遮大粒。现场伫宜兰南方澳瓦近南天宫这块位，伫27:0强烈地动了后，国家当地连续落大雨，山壁的土石规个崩落来，处处无奈，若是风台来，就会面临崩塌的风险。已经大概我看最少6、7次了。每一次来做的时候，把那个清完的时候，他们都会想要做那个挡土墙，县政府有去申请，后来大部分都没有下文。怕是怕，但是我们当初用的时候就是钢筋水泥，就是用比较厚，万一石头掉下来砸了，你还不会破掉。顶个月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当地伫碧江周围都有土石流的困扰，即马山壁换所在崩落来，甚至这个地点佫毋是头一个崩塌，嘛有居民提心吊胆。中央并没有核准我们这一个边坡的这一个工程我们会再重新把它送到这个县府，由县府来送到中央。面对烦恼甲质疑，所有店长李明铁讲，去年就捌争取做山壁的工程，不过中央无同意，这届佫有灾情，嘛会重新申请，因为崩塌的状况若是持续发生，居民大的安全会一直拢无保障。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今日早报重点，先来看联合报。教育部公布114学年度大专校院招生注册率有6间是无到6成，其中2间是医学管理专科学校。再是自时报，环境部目标2030年塑胶减量5%，2035年要减10%。线上包装甲网络买物件包装拢要加入关税。最后是中国时报，明年开始要加发文化币，13会至22会，每一年都会当领到1200点。除了这每一年的1200点以外，这文化部嘛要做一个文化币手机软体，用这个 App 来消费，完成任务，就会当有优待领到福利。我不知道文化币有这么多戏可以看呢。文化币唔但会当摕来看戏，也会当摕去买册、甲看国片。今年文化部发予16岁至22岁青少年，每一个人有1200点的文化币。嘛试办发予13岁至15岁，每一个人600点的文化币。到目前为止，16岁至22岁领用率是8成外。13岁至15岁领用率是要我7成。有来领用的学生表示，政府的文化币是真好的政策，多一点可以买自己想要的东西的机会，买一些专辑跟文具。文化部表示，为着鼓励青少年增加艺文体验，对明年开始，全国13岁至22岁的青少年，每一个人拢会当领到1200点的文化币。另外，也建立 APP， 让使用者通好当作游戏同款，累积阶级换福利，嘛邀请青少年介意的 IP 角色来做代言。行政院长也讲，领用文化币是青少年的权利，嘛是义务。那明年文化币会用更大的力量来支持新人朋友们，希望你们把它放到你自己喜欢的、有兴趣的，或是对我们文化产业有帮忙的，让大家提早接受文化的一些视野，跟进入到文化的领域。我们明年为了鼓励更多人来领文化币，更多人来花文化币，把明年的文化币成为一个游戏。我们一年比一年领得多，来领的人也多，花用的人也多。明年我们希望来个全垒打，大家都来领，大家都来花。文化部也提醒，今年剩无几天，文化币也未使用完的人，爱紧去使用。明年元旦透早8点开始，开放领115年的文化币，使用期限有1年的时间。记者陈心东、谢桂玲台北报道。国际上要紧来看，美国总统川普甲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双方今年是第6届是见面会谈。这川普讲，若是哈马斯无要放弃武装，一定会付出真惨重的代价。另外一方面嘛，经过伊朗若是敢继续来扩大军事来支持哈马斯，这效果嘛非常严重。Does anybody recognize this man? Not too many people.
美国总统 Trump 甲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就加沙停火甲解决以色列对伊朗甲真主党的烦恼进行会谈。Trump 除了搁再一届要求哈马斯解除武装，也搁暗示伊会支持以色列在适当时机对伊朗发动另外一届的攻击。If they don't disarm as they agreed to do, they agreed to it, and then they'll be held to pay for them. They have to disarm within a fairly short period of time. 虽然伫华府做公亲之下，互以色列甲哈马斯、以色列甲伊朗，也有以色列甲黎巴嫩之间达成3项停火协议，也毋过纳坦雅胡对这敌对的势力，伫经过真济届战争了后，重新整备、重建军力是真警戒的。Iran may be behaving badly. It hasn't been confirmed, but if it's confirmed, look, they know the consequences. Will be very powerful. 以色列希望确保甲叙利亚的边境和平。川普也表示，相信以色列甲叙利亚领导人会当和谐斗阵。伫会谈进前，就甲记者讲啊，虽然以色列也是真济届下过叙利亚的边境。To make sure that the border area right next to our border is safe. We don't have terrorists. We don't have attacks. 这场会谈强化美伊之间的联名，应对伊朗支持真主党甲哈马斯影响黎巴嫩停火甲叙利亚的稳定。川普的警告显示效果的严重性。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另外一方面，这以色列宣布甲索马利兰共和国来建交，是互阿拉伯联盟真不满。恐怖组织包括讲，这索马利亚青年运动甲结盟青年运动拢放调讲，要对这索马利兰的以色列人发动攻击。自行宣布独立超过30年的索马利兰，总算头一摆得到联合国会员外交承认。首都哈尔戈萨的街路，民众是欢喜跳舞，到暗暝，搁较有大楼出现电火投影，展现大白的以色列国旗。It's good to talk to you, and before anything else, I want you to know that I'm signing now, as we speak, Israel's official recognition of Somaliland and its right of self-determination. Please convey my best regards and the best regards of the people of Israel to the independent people of Somaliland. Thank you, sir. That's a great moment and great historical day. 索马利兰伫2020年甲咱国签署双边议定书，搁复设办事处，也毋过并无正式建立外交关系，所以以色列将做第一个甲索马利兰建交的国家。إن الصومال لا يرى في هذه الخطوة مجرد اعتداء إسرائيلي آخر على دولة عربية أخرى، بل يعتبره اعتداء مباشرا ومسا بالأمن القومي العربي ككله وأمن الملاحة في البحر الأحمر. 除了阿拉伯联盟甲索马利亚同齐，对索马利兰得到外交承认强烈不满，包括索马利亚青年军甲也门青年运动等国际公认的恐怖组织，也枪下要对任何出现伫索马利兰的以色列人发动攻击。欧盟也以尊重索马利亚主权为由，谴责以色列的外交承认。索马利兰伫1991年索马利亚内战中宣布脱离索马利亚独立。2001年制定新宪法了后，为2003年开始定期举行大选，搁伫2024年的大选中头一摆达成政党轮替，由迄当时的反对党索马利兰国家党候选人穆罕默德·阿卜杜拉当选行宪了后的第4任总统。目前的索马利兰甲索马利亚两方伫做全球上产车的国家，也毋过索马利兰的人平均 GDP 有775美金，比索马利亚悬出73.4%，同时比真接强攻的索马利兰也较安全较稳定。公司新闻七家真编译。回顾2005年，全世界大代志，全世界天灾甲人为意外。3月缅甸大地震，11月香港防火管的火烧引起国际关注。这极端气候引起天灾，加州火烧山东南亚咧做大水，造成严重死伤。这问题拢牵涉到社会韧性、百姓生命安危，嘛是咱全世界未来该当来关心甲思考的议题。经小兵性命拍火，11月2日，香港大埔防火院社区大楼着火烧，上无161个人死亡，会使讲是香港约80年来上严重的火灾。这牵涉真侪人为疏失，亲像火警警铃未弹、应急防护网未动火等等，建筑消防法规和都市安全等等的问题，也引起国际媒体的关注。I will establish an independent committee to conduct comprehensive and in-depth review
to reform the building work system and prevent similar tragedies from occurring in the future. 自2025年也有未少天灾，缅甸第3月大地震5000多人死亡。1月美国加州洛杉矶发生大规模野火，所害18万的居民。因为气候干燥佮透火烧风火是真恶拍花。1个月后，灾区佮改上大水河涨大水，极端气候嘛发生伫咧东南亚。12月初，热带气旋松亚造成泰国、马来西亚、印尼和斯里兰卡涨大水、水崩山，上无1600多人死亡，灾民超过1100万人。这是泰国10年来严格上严重的一届。斯里兰卡嘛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印尼有环保团体认为是政府对自然生态管理无好势才会这严重。Bencana ini murni bukan hanya karena faktor alam. Memang karena bukan faktor alam, tapi karena bencana ekologis salah tata kelolanya pengelolaan sumber daya alam oleh pemerintah. Wali Sumatera Barat telah melakukan perhitungan di Provinsi Sumatera Barat terkait dengan hutan yang hilang. Di rentang tahun 2001 sampai tahun 2024, ternyata hutan kita hilang seluas 320.000 hektar hutan basah. 另外，日本也有嫌攻击人的情形。自4月至11月的死伤统计，有220人受到攻击，13人过身。日本捕杀嫌的数量要上万只，这嘛超过历史的記録。食べ物を探して里に降りてきたら、ちょうど境目のところに柿の木とか栗の木もいっぱいある、農作物もいっぱいあるということをもう覚えてしまった熊がまた降りてきて、でそこでいっぱい美味しいししっかり食べて、ところが人間が全然あんまり怖くないと。反撃してこないというのは分かるんで、ますますこうやってきてるということですよね。有专家分析，可能是日本农村人口减少，森林和人类活动的界线变含糊，加上山林恶吹者限制到人类开发的空间活动。不过，无论是生态平衡、气候治理，还是都市规划，拢牵涉社会的人性建设和百姓的安危，这嘛是未来全球的议题。记者卢尚珠、郑准尧台北报道。南韩独立调查组负责调查因前第一夫人金建熙的弊案上新的进度，是指控这金建熙敢若收乌生钱，就收买900万台票，佮收钱来卖官，介入政府的人事，这种种的作为，拢是要引导国家的体制。南韩前总统尹锡悦的家后金建熙今年8月封列，目前当咧接受调查。金建熙面临涉嫌操纵股价改算甲接受统一教高价送礼等指控。南韩独立检察组2九公布长180日的上尾调查结果，指控金建熙滥用权力，严重破坏国家公共制度，搁伫公众视线之外非法介入国家事务。 현재까지 밝혀진 바에 의하면 김건희는 대통령 배우자의 신분을 이용해 고가의 금품을 쉽게 수수하고 각종 인사와 공천에도 폭넓게 개입하였습니다. 检方指出，金建熙涉嫌收上届甲政界人物赠送的价值达到3亿7725万韩票，大约代表862万的奢侈品，其中包括统一教领袖送的2个香奈儿皮包甲1条钻石破链，也有奢华珠宝、克里斯汀迪奥手挂包甲手表等。 伫金建熙收的物品中，上值钱的是南韩有名画家李宇焕的100画，金相敏亲自用100画换去年国会议员选举的提名。估计100画的价值大约是337万台票。检方批评金建熙所做的已经是现代版的收支卖官。 대통령의 배우자가 역사 책에서나 불법한 현대판 매감 매직을 일삼고 국민의 눈길이 미치지 않는 장막 뒤에서 불법적으로 국정에 개입한 사실이 특검 수사 결과 확인되었다 할 것입니다. 南韩检方12月初以超过法律之上，甲统一教会交结，曾破坏宪法明定的政教分离为由，请求法院判金建熙15年徒刑，甲20亿韩票的罚款。首尔中央地方法院预计明年1月28宣判。另外，现任南韩总统李在明29号正式重返青瓦台办公，这是2002年5月进前，总统文在寅卸任，现任总统继1330日了后重返青瓦台。青瓦台为1948年以来一直是历任南韩总统的官舍甲办公场所。前总统尹锡悦2002年5月就职了后，将总统办公地点刷去首尔龙山区国防大楼。原青瓦台是对外开放参观，李在明就任了后宣布，为着延续国家代表甲传统，决定将总统府刷回青瓦台。公司新闻警方田朋友。今国际上要有啥物大代志，做伙来看世界。
中国未来军演，美国航空母舰林肯号已经调动去西太平洋。美国总统川普表示，习近平无甲讲军演的代志，不过伊嘛未烦恼。罗西亚指控乌克兰要用无人机攻击总统普京的官舍，泽伦斯基是回呛讲，这罗西亚完全是咧讲白菜，根本就是咧挑空找理由要来攻击乌克兰。因应中国伫咧南海扩大军事，日本甲菲律宾计划明年1月就要达成协议，允准菲律宾的武装部队甲日本的自卫队互相来提供后勤支援，加强防务合作。继续来看，总统赖清德接受这电视台访问，伊讲中国已经对台湾发动5种威胁，包括威胁国家主权甲国家认同。佮讲南甲北即摆路线是已经甲中国来徛斗阵啊！这里看伊的国政报告，赖清德嘛讲，若有必要，伊是愿意去的，毋过袂随问随讲，若无就是危险。因为一打这个违反最近的这个大法官的宪法法庭的裁判，不是说我刻意不愿意去报告因为宪法的规定嘛。有啊，我如果破了这个先例，宪政体制一旦紊乱的话，这不是国家社会之福了。强调投诉也需要甲所有人，总统赖清德表示，愿意为1.25条的国防特别条例到立法院做国政报告，呼吁在野党尽速审查，更加提醒中国对台已经发动5种威胁，包括国家主权甲认同。拄着离个中共大动作宣布围台军演，国民党主席戴立文煞将目标指向是赖总统制造对立。主其事者是我们家赖总统啊！当你们一天到晚都在挑衅，还要在野党想方设法的为和平开一扇窗，只有一个条件，只有一个基础，就是9·2共识。过去在野党讲9·2共识是一中各表，但现在他们已经不讲各表了。对。其实他们现在的路线基本上就是一中同表嘛。总统赖清德认为，未来南北两党以成为中国人威严，都是对国家认同无清楚的威胁。国家要内在遐安怎揽到习近平，说要代替自家民选的总统。他们公开赞赏普丁啊，不是独裁者。然后呢，也拥抱习近平，却是对台湾民选的总统要弹劾。我觉得这个是。社会会自有公道了。台湾民众党何时赞赏普丁不是独裁者？台湾民众党何时拥抱习近平？身为一个国家元首，竟然成为带头造谣的人，何其悲哀！限你24小时澄清道歉。民众党官声要提出民事告诉捍卫清白。针对立法院南北党团提出的总统弹劾案，会分阶段推进公听会、审查会甲听证会，过两摆邀请总统去立法院说明。将期尾伫2026年5月19日，也就是赖总统就职2周年进行记名投票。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继续来看台积电前副总罗维仁，7月才办退休无偌久尔，就走去英特尔来上班。这检方搜索传出公司真正有抄到台积电的技术机密，恐惊涉嫌违反国安法。洪城讲，这罗维仁退休进前有特别走去影印一大堆资料，这台积电提告，检方遂发动搜索。不过，这罗维仁有台湾甲美国的国籍，人早就走去美国去啊，若果无转来，恐惊就要发布通缉。明仔暗就是看年暝啊！台北市今年是出动无人机来监控，嘛调动千外警察来维安。也伫咧暗会入口，嘛有设置检查门，看你敢有早危险的物件。这暗会线掉了后，接军松山新店线，对南京三民甲小巨蛋上车是免钱。台北市府头前看年暗会舞台已经搭起来，警犬嘛当地巡看，敢有危险物品，边仔也有照明车和指挥车，互警方指挥官通坐伫顶悬掌握现场的状况。警方表示，看年迄天会出动无人机和千外的警察甲民防来强化维安。关团局嘛表示，暗会2个入口嘛会检查敢有人载危险物品，嘛会强化疏散指挥。利用金属探测器针对可疑的人事物进行探测跟收检。那另外也会在现场有非常多大型的看板跟牌子，让大家知道疏散的明确的方向。我们可以透过无人机的空照，第一个，第二个，我们事先会拉设市府这个活动周边的录影监视器，可以立即指派就近的分区指挥官、小区指挥官派员到现场。
台北捷运公司嘛，呼吁民众在看年了后，通加运用捷运南京三民站和小巨蛋站免费列站来减轻南线和红线的疏运压力。8月交通部嘛，伫立法院交通委员会进行专案报告，有立委分别要求爱加强随机攻击的防灾演练和增加车站的警报铃。交通部表示，针对明年1月底台北车站的联合防灾演练，会加入去讨论。对于这种恐怖攻击的状况，好像还没有模拟演练过哈。是报告委员，其实有模拟演练过。对于人为的攻击的部分，是我们未来必须要加强的。把它联合起来，知道24小时这里有紧急事故，马上有办法去做到这一点。部长，要不要研议一下？例如说，北车这么大的一个量体的状况底下，它的密度上到底够不够？这个我们来检讨。交通部表示，会改善紧急事件通报的流程，嘛针对元旦甲春节连假提出6大精进措施，包括强化评估科技监控和警示，也若像台北车站这款重点交通站，因应假日的人潮，也会加强门禁管制和加派警察，也有保全力量等等。记者卢尚如、王兴中台北报道。地方的消息来看，邦桥溪头街一个查甫人驶别人左来车，驶正向怎失去控制，去弄到路边的7台机车，佮害一个牵车民众受伤。这警方查落了，发现这个驾驶毋但是无牌，也佮接毒驶车就路。白车登入巷仔，颠倒向西地路半路停落来，佮继续驶，再去刷失控步枪，弄到路边真侪台机车，牵车的机车骑士也被当场弄到倒地练几啊练。搁一摆徛起来行路摆卡。他是乘客对不对？所以车上只有你。警方接到报案几分钟了，赶到现场，调查30岁查甫人讲是路放无熄咧看导航，无制止落到油门。不过关警初步调查发现无驾照，检测了后佫验出假道塞车。嘣一声，好大声啊！我们在这里就有听到很大声啊。我说，没有驾照呢，怎么租啊？朋友租给他的这样。听到出来，车祸。那边警察人很多，救护车载我出去。当现场车头损毁变形，机车车壳受损，车牌也弄猫落去。有7台机车，车祸地点就在新北市邦桥区的溪头街。肇事姓的驾驶驶查某朋友坐的车，伫27日下晡4点发生自动车祸，佮互一个技师身躯真侪所在切伤，倒手骨折。查黄男酒测值为0，为精神状态不佳，经施以唾液毒品快筛试剂检验。结果为阳性反应。这驾驶毒品前科，即摆包含无照驶车、颠倒向驶车、夹道驶车，互警方依照道交条例这段起罚，各罚超过15万，各牵涉犯过失伤害公共危险毒品条例，移送检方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中潭子一栋3层楼悬的透天火烧，厝内一对爸仔囝95岁爸爸真紧就互救出来，因住伫2楼66岁后生是不幸来过往，导火原因是搁爱调查。黑烟对2楼马桶达直直冲出来，台中市潭子区和平路巷仔内，2到半暝2点外，拄到火劫，上队接到通知，赶紧出动20架消防车来到现场。消防员赶紧用水龙拍火，搁用家私破坏1楼的门户，看到94岁4年的阿公意识清楚，紧甲救出来。伫倒火迄阵，阿公是家己一个踮1楼困，伊的后生也是66岁的厝主，嘛是家己一个踮2楼困。迄时伫2点45爆发，上队伫2楼看到厝主的时候，伊已经死亡。看的时候发现已经开始着火了啊！那时候已经火冒出那个铁的。就是晒衣服的那种铁架外面的，对，然后就赶快敲门，然后顺便报警这样。进到2楼就是燃烧的房间，然后目前是后续看到的是罹难者是在他的床上，然后没有其他逃生迹象。2到早起现场已经用封锁线封锁，迄调人员来到现场搜证。4年的阿公心情平静，伊讲半暝有听到乒乒叫，也毋过毋知影是啥物声。有啦，我起来消防队要咧记门咧，伊嘛伊家己坐咧困尔，因某查某囝生囝去做伙啊。消防局表示讲，这间厝体是3楼起厝顶嵌铁片的透天厝，倒火点是伫2楼4年的厝主房间，小团面积大概10平方米，详细倒火原因搁会调查。其他的家属早起嘛来到现场了解状况，后续老阿公会由区公所协助安置。记者综合报道。
最近伫咧网络顶有一个叫做陈志明医生，伫咧这网络顶看影片咧解剖这医疗信息，结果去用查出讲，这影片拢是 AI 做的，实际上根本就无这个医生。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陈志明医师。就是这个穿医生衫、自称陈志明医师的查甫人，最近伫咧网络抛出一影片，讲台北荣总甲台大病院研究发现糖尿病的原因，佮讲有患者接受新的疾病性细菌治疗会使好起来。不过两间病院拢讲影片内容无实，而且病院内底无这个医生。民众一般信赖这些大医学中心的医师有权威性。但问题是，这两家医院根本没有这个医生啊，所以这是一个假的。事实查核中心讲，这影片拢是由一类多模态阴性驱动的人物网架生成模式所产生的，就是 AI 的影片。因为卫福部就指出 ，AI 虚拟人物开频道已经是趋势，爱厘清 AI 虚拟医师幕后的制作的人是不是有医师的身份，这是管理 AI 虚拟品质。保障民众健康的关键。若幕后制作的人不是医生，所创立虚拟的身份，佮自称是医生，发表医疗相关的言论，就可能违反医师法。那他对外是用医师的身份做这个社群媒体的影片的处理，但是他本身的身份是什么？我们后面要再去查。卫福部强调，若无医生的身份，是袂使使用医生的名来散布医学知识，会赶紧请法规会来解说，厘清医师法是毋是适合用伫咧虚拟医师，卖甲数位发展部 YouTube 频道继续来讨论，是毋是要求台湾的医师频道比较美国的做法，伫频道的说明栏公开合法职业医师的身份。公司新闻赖淑敏、柯嘉穗台北报道。政府宣布，对2027年开始要全面禁止用喷来饲猪，每年有1档的时间来转型。这饲猪场只要设备有符合要求，经过这地方政府的同意，就会当有条件来用喷饲猪。消费者伫连锁咖啡厅用餐线，若是有食剩的物件，因为餐饮业者拢是付钱，请收喷的业者协助清运。为着营养每年实施的处理喷新政策，有餐饮业者提早部署，伫今年初就购买喷喷机，用打扫处理也是生物分解，达到喷量减少甲气化的目的。整体清运成本若无增加，顶多降差不多50%。那我们处理过后的，我们的费用其实是降低的。那未来如果可以把这厨余处理完的东西再做成肥料，再去卖的话，其实应该有不错的效果。为了降低非洲猪只传播风险，环境部宣布，为明年元旦开始，全面禁止家户甲小社档用喷饲猪。民众爱甲喷离合单交予喷扫车的喷桶处理就会使。考虑各县市喷的气化能力无同，会予猪农一年完充期，会当有条件开放用喷饲猪，包括学校、团成业者、百货公司等，拢是用喷饲猪的对象。想要继续使用喷饲猪的养猪场，爱符合水资设备监视系统，载运车装 GPS。资格经过地方政府同意，佮通过稽查了后，才会当继续用喷饲猪。我们现在会跨部会的推动这个习食教育，有别于过去的习食教育，就是说我们会从食物的源头大概产生多大的一个浪费，损失到多少，食物浪费掉多少。环境部讲，明年是用喷饲猪的落日转型期，到后年2027年开始全面禁止用喷饲猪，呼吁民众为源头减量。尤其这阵跨年买个食饭的活动节，鼓励民众甲春菜包回去，唔拿少食，嘛减少废弃物，降低粪扫体积，甲清运的碳卡价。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云林县公布，因为今年的雨水较济，佮加上佮较济农民已经改种较大土的农产，嘛，地思讲今年是25冬来地层落差无超过3公分的。云林去年因为恶产的需求过去超抽地下水，致使地层下陷严重。为改善地层下陷的问题，中央地方今年提出不少水田转型的节水政策。根据水利署监测资料显示，今年云林县的下陷拢无超过3公分，是25冬以来的头一摆。全县没有一个3公分以上的一个下陷的一个地区，这是有监测的一个结果，就25年来首次有这样的情形。主要的原因是归咎于就是它的水情在去年度水情比较好，而且它的一个接水作物的推广有明显的一个成绩。
分管副水利处表示，云林全年下涵速率超过1.3公分的面积有247平方公里，去年是226平方公里，其中包括虎尾、土库、元长、甲大埤，拢是主要沉涵区。若今年全县无任何地区有明显的下涵，会继续推测省水的作物。对，到那时候刚开始淹的时候，它猛这样一整天的，那你豆子不用啊，它只是把它弄起来种的时候淹那一次。那鼓励农民改种玉米跟黄豆等低耗的杂粮。那今年度已经推广了达104.8公顷，那每公顷可以节水达0.8公吨来说，加上休耕的部分，一年可以节省1.2万吨的用水量。为鼓励高铁沿线水产转园，农粮署针对虎尾、土库、元长、北港等下涵明显地区提供节水奖励金，鼓励农民改种番麦、黄豆等较省水的杂粮，搁来持续推测并建议提供补助来改善地层下涵问题。公视新闻王维雄、云林报道。嘉义市府甲南华大学甲日本合作起一间示范茶厝，讲会当省能源，搁会当兼顾防灾，要大家来了解净零永续的建筑工法。伫泡沫技术会房间内底、小界内底设计理念甲工法，这间大日合作做伙起的茶厝，为建材成本甲折损工法，都有结合节能的理念。透过南华大学教授详细说明，让社会对茶厝有新的看法。一般对木构建筑它会有哪些缺点呢？比如说可能是潮湿啊，或是说在防腐啊，或者说在耐火的部分啊，然后就是有针对这些部分有提出相对的工法去做一些解决。木造住宅过去大家都有很多对它很负面的观感，那这个负面的观感，我们希望透过一个实际的案子来让大家体会说，什么样叫做木住宅的高品质、高性能，而且我们要控制它的预算是在大家可以接受、合理的范围。因为较早阿里山林业的发展，带动家己市的茶厝文化，市内到呾阁有6000多间的茶厝。过去较侪拢是用整修的方式来活法，时间长，成本嘛悬。市政府甲南华大学合作，为日本引进起茶厝的工法甲观念。以前电当常常拢是寡文字建筑，向来请一寡师傅，木造师傅用一寡以前的布料啊，用顺家的方式起。但今仔日这个一般的民宅，毋是历史建筑，听起来都无共款，而且成本佫会更加足低。计划主持人表示，原底这间茶厝囥咧无用已经20栋。南华大学建筑系资深甲日本的团队，用淡薄的时间为拆除甲重启，希望透过这种浸水池的体验感受，互民众对茶厝会当有新的认识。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伫中华溪湖，24年才办一届35间庙，同齐大做少，有民众要捐3600粒高丽菜，贴做菜山来拜，祈求国泰民安。庙方人员甲高丽菜贴甲悬，拢是为着24年一届做少来准备。中华溪湖镇为29开始到明年1月初4，选定25个里35间公庙联合做少，其中有民众拢总捐出3600粒的高丽菜，要贴做菜山来祭拜，非常壮观。就咱即摆盛产期吼，都用伫这安尼较好看，别有特色啦，别人无咱用啦。即摆有较难的，即阵大家经济较好啦，早以前大家经济无偌好，阵拢咧做田。中华溪湖福安宫甲永安宫是镇内两大信用中心，也是联合做少的主办宫庙。做少由来有侪种讲法，其中一种相传是福安宫伫起庙时出现真济蛇，地方认为是灵地蛇血，所以两间庙伫1929年的蛇年同齐做少，后来就约定俗成，24年做少一摆。溪湖福安宫是经过300个拆迁，上尾一摆就伫1915年。重建完成，1929年来做少大拜拜，安尼已经经历到即阵是第5摆咯。很多公庙冇1天冇3天本来跟福安宫总庙是7天的，已经很多活动为清朝的红山禁水，这红山都是以前的禁止打猎，禁水禁止捕鱼。今年的溪湖做少，除了有来自全台湾各宫庙的新民，同齐来感召，也有侪少单、肉山、花灯、米量等等。庙方表示，做少是要祈求风调雨顺、国泰平安，嘛望透过活动，互民众欣赏做少文化的民俗艺术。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
迎接2026年，美国纽约时报广场10月28特别有办理一场告别2025年一切outside赛台活动。也伫英国的伦敦是出名的大本钟，为着要精准，伫咧这跨年的迄一表来响起，因为师傅就开始爱连续17点钟调整时间。Hello Times Square。大社拍招呼，活动主持人穿真高的外套，开始迎新三国活动。美国纽约的时报广场，当地28为着迎接2026年新的一年，特别举行一场活动。伫时报广场，联名主席哈里斯带领的11号节参加民众来告别2025年的无爽快。Tom, I have to know, what are you saying goodbye to and closing the curtain on in 2025? I am closing the curtain on negativity in 2025. I want us to focus on what unites us and not what divides us. 伫主持人引导的哈里斯甲写到2025年无爽快回忆的纸甲领掉，并且迄日起准备好的粪扫桶内底，替代表2026年的全新的纸离开舞台。随后参加活动的民众也依序上台，分享无爽快回忆了后，亲手甲无欢喜的回忆甲领掉。All right, it is time, April, for you to rip it up, throw it away. 美国民众用个别无欢喜的回忆来迎接新年。英国伦敦的大公钟也伫做跨年的准备，为着会使互钟声准确伫跨年迄秒，互规个伦敦拢听到3名钟表师必须伫2025年最后一天监控动14档的大公钟，并且随时进行时间的校准。As it gets closer and closer, we do hourly time checks just to make sure that the clock is as close to proper time as we can get it. Last year or the year before, I think we were 4 thousandths of a second out. And it's only because people have some very, very complicated and expensive monitoring equipment. 调整大公钟时间的方式，就是伫钟锤顶面增加也是减少旧的动线啊，安尼就使互这个钟变较慢，也是加紧速度。为了校准时间，大公钟的钟表师需要连续工作17点钟来进行监控，这也是因一年内底上届无用的一天。公视新闻，陈时东编译。2025年，不管你生活有安怎的不如意，拢爱加笑一个。医师嘛讲，加笑会当保护咱人心血管的健康。亲像印度就大笑瑜伽，日本新社嘛有大笑仪式，拢是咧提倡大笑运动，做伙来去体验。手提笑字牌伫新社惊喜的带领之下，现场所有民众拢对咧哈哈哈开始笑。这是当大阪市的梅冈新社逐年举办的大笑庆典，今年组织3500人笑20分钟打打。听讲这项活动源自日本神话中的太阳女神天照大神，受到众神笑声的吸引来行出崩空，人间才恢复公平。みんなが笑うと世界が平和になるから、それで一緒に笑いに来ました。一緒にみんなで笑いに来ました。那日本有大笑庆典，印度的大笑瑜伽嘛真相像。根据瑜伽老师的讲法，大笑瑜伽模仿囡仔无张甜笑嗨嗨，佮结合瑜伽单点式的呼吸法，互身体吸入佮较侪酸素，一个安尼会当刺激脑部分泌内啡肽甲多巴胺，来对抗压力荷尔蒙，使人感觉欢喜放松。Our brain cannot differentiate between real laughter and even if it is simulated laughter. Even if you laugh for the sake of laughing, you are still getting the same health benefits. 医界嘛认为大笑对血管健康有帮助，通降低心血管病症的发生率。We know that there is an interaction between laughter and chemicals that are released from your brain to your blood vessels to cause them to expand. And what that also does is it can have effects on reducing inflammation, improving cholesterol, reducing blood clots from forming. 公视新闻张慧斌编译。下晡晡天气写款来看详细资料。北部地区17度到21度。中部地区15度到24度，南部地区15度到28度，东部地区17度到26度，外岛地区14度到21度。
感谢你收看今日早起新闻，我是陈志安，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